了核四，电要从哪里来呢？再生能源风力发电未来能不能成为我们的发电主力呢？答案恐怕是否定的，因为风机的造价成本很高，加上供电不稳定，像是位在北台湾西滨公路上桃园大潭电厂的风力发电机，一度电的成本已经突破了4块钱，要取代核四恐怕不太容易。但我一身背负式的安全带，其实不是要去跳高空弹跳，而是台电风机维修人员的基本配备。要上去之前，还得再加装其他配备，全身负载超过5公斤。1公斤铁块挂胸前，两侧再挂安全固定钩，全副武装准备登高上风力发电机。塔柱内约2坪大，只能站3到4个人。维修人员2人一组，30公分载梯只够1个人攀爬。从塔底到基底约65公尺高，超过20层楼，维修大小故障是3个小时起跳，因此吃饭上厕所是一大考验。电动升降挂钩变成外送得来速，吊挂便当直接送上塔顶，因为下来一趟不容易，有人还会特别准备一罐矿泉水，喝完有其他的用途。尿急的话，可能就是我们会多准备一个空瓶子，或者是喝完的水的空瓶子拿来使用。好在内部升级加装了一部升降梯，一次限载1人，6分钟内直通塔顶，高空作业内部发电系统检修小 case。最惊险的是外部作业得要有强心脏，小心翼翼勾好安全扣，站在机舱塔顶让人脚底发凉，因为四周没有任何可手扶的支撑物。记者首次上去只能矮下身抓紧安全扣，高空作业让人胆战心惊。若到机舱外的话，有人就是会怕，看出去的就那种感觉就是好像站在悬崖边了。爬上20层楼高，检测风向侦测仪，叶扇保养，这是风机技术员每天的例行公事。高危险族群，但月薪只有30K 起跳，危险加急，每小时30元，今天上限最多5小时。夏天就是体感温度都40几度了，40-50度了，啊，那可能又加上有风大一点的话，机舱又会摇晃。像西滨公路海边一根根的大电风扇，全台共有161台，大潭电厂就占了28台，去年供电1.34亿度，可供民生用电37000户，但风力发电占全台的总发电量不到1%，因为发电成本完全不符合经济效益。发电受限于那个风速嘛，你风大或风小是变成是说看老天爷吃饭。风力机组的话，可能维护费已经可能到达4块多。不止风机发电贵，另一个缺点就是建塔需要庞大的腹地，如果要达到合适的发电量，风机的数量恐怕得绕全台1.4圈才够。每部机距离大概至少要200到300公尺啊。西部沿岸的话，大部分我们风力机组已经，陆地的话大部分都已经盖满了。风机造价高，供电的稳定度低，要靠风力发电取代核能，恐怕还有一段路要走。东森财经新闻黄立伟、张伯祥桃园报道。